嗨，我是 Melody FM 十方宾馆的黄俊斌，跟你一起温习这个星期的全球财经。这个星期的主题就是哎，没办法啦，全球资金大转向，美元越来越强势，亚洲货币呢是一个跟着一个的倒下，先是中国的人民币，现在轮到了印度的卢比，还有菲律宾的比索和我们的令吉，兑换美元通通都不给力啊。印度的卢比在这个星期呢又再创新低，要用 68.865 卢比才能够买到1美元。还有经济学家预测，如果印度的中央银行没有积极出手干预的话呢，很快就会跌到69卢比对1美元的低水平哦。但不止卢比跌得凄凄惨惨戚戚，亚洲其他货币呢也好不到哪里啊。在11月份里面，印度的卢比呢是贬值了2.9%，但我们的令吉呢是跌了6%，在亚洲新兴市场中呢排名 No.1。印尼盾贬了3.8%，人民币呢是跌了2.1%，菲律宾的比索也不好过，这个星期对美元的汇率呢一度是冲破了50点的大关。说来说去，这要怪美元太强势。 Donald Trump 胜选，还有联邦储备局12月份很可能加息的预期呢，让美元的前途一片光明啊。现在有人开始担心97年的亚洲金融风暴会不会重演呢？真的吗？因为当年发生这个风暴之前呢，就是美元大起，美国股市大涨，还有亚洲的货币呢重重的贬值，现在的情况刚好是相同啊。不过有分析就说呢，虽然同样是货币贬值和股市下跌，但是幅度和时间的跨度是不一样的。当年呢，新兴市场的货币是被高估了，还遇到了一个叫做索罗斯的大鳄，还记得他吗？而且呢，现在也没有发生好像泰铢暴跌啦和雷曼兄弟倒闭这一类突发性的金融事件，所以没有激起金融完美风暴的倒因。我想更重要的是啊， Donald Trump 那些让投资者热血奔腾资金回流的政策啊，会不会实现？等他上任之后再说吧。